重生凤凰梁一真曾因在周渝民大 S 主演的热门偶像剧《战神》中演唱插曲《说爱我》而为大众所知，这本该是一个新人歌手事业起步最好的开始，却因为一场车祸几乎半路葬送。出了一场很严重的车祸，我右边的脸是毁容的，所以我那时候休息了很长的时间，但是因为呢你们一直支持着我，让我决定重新站起来，站在亚洲这个舞台上。好在凭借累计的人气，我们在复活赛上又一次看到了梁一真的身影，而经由梁一真所演绎的《爱我》更是让专业音乐评论员们看到了不同于原唱者的质感。